尽管大雨不停，救难人员还是设法寻找失踪骑士的踪影，沿着沟渠一路找到抽水站，人终于找到了。吊挂上来时，女子早已经没了气息，家属苦等的希望落空，眼泪再也止不住，难以相信一场大雨夺走亲人性命。女子一如往常从涵洞出来，准备要去上班，没有想到行经到该路段，这里路面积水，女子疑似没有察觉，直接连人带车摔进这个施工的大坑洞里。大叫别骑，你阿姨骑大路，再上来去上班呢。就家属的部分，能够予以用最大的方便以及协助。家属无助伤感，慈济志工随即前往关怀。还是要上班了。家属让他不要太过于悲哀，后续我们还会陪伴他们，直到他们心理上能够安顿下来。一场大雨夺走家人性命，是家属难以承受的痛。志工陪伴，期望能尽快走出伤痛。大爱新闻郑宅玉林道明高雄报道。